我也是学过武功的。 这衣服也太漂亮了，穿的是个人似的。哎呀，三河，是你？ 赶紧返回去，把留在城外的兄弟们都召集过来。是。一路上就看见你心神不定，紧着往后瞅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没有。不对，我看这脸蛋怎么有点肿啊？是让人打了，还是磕了碰了？三河他。三河怎么了？ 他的手下把我给绑了，要我说出少爷落脚的地方。啊！等会儿，蓝月，你说清楚一下，他们在哪儿绑的你？就在三马路。后来呢？后来他给了我两巴掌，我没说，他就把我给放了。放了？ 哎呀，一定是跟来了！你个小丫头片子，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呀你！你个死丫头片子！哎，兄弟们都到了啊！ 兄弟们，上！上！张大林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乖乖的把你白天劫下来的宝给我交出来，保你不死。
告诉你啊，我小爷给你面子，今天你不要脸，脱光出来，要不然我开崩了啊！给我上！上来，天哥。之前我跟郎中师傅约定好了，只要遇到危急的情况，我们互留口信。